忍不住拿出相机猛拍做纪念，因为仔细看这帐篷搭的地方可是位在台北10189楼的观景台。台北101不仅首开先例，要把上百坪的观景台打造成露营场地，而且除了晚上看星星，白天等日出，最大优点就是没蚊子，还有冷气吹。只是要价不便宜，最便宜一个人1500块起跳，最多也只能容纳160人。可能还是会有点贵吧，因为就是在这边睡觉，不是吗？我喜欢这种，在很高的高空露营，这样一个小帐篷看这个夜景。那我相信应该第一批很快就报完了，然后我们预计这个暑假先办4批。除了瞄准暑假商机，下一步还想延伸到国外观光客，因为从6月开始陆客明显大幅减少20%，倒是日韩旅客来台超踊跃，逼的饭店也得跟进转型。大手笔直接把4间客房改装成4种风格的游戏室，从溜滑梯、小型音乐教室，再到赛车等级的电玩游戏等等，应有尽有。所以我们希望大概可以就是带给我们业绩成长1成5至2成左右。因为摊开今年前5月营收排行，包括金华酒店、喜来登和 W Hotel 通通明显衰退，平均客房收益也从年初的2641元再度降到2575元，再加上供过于求，已经严重面临死亡交叉。三新闻采访许志琼，台北采访报道。